今天咱们就煮酒论英雄，来啊 Later， 来，我们下了，哎呦，黑暗料理，汽油要搞上。待会儿我就好好给嫂子讲讲霞拉的故事，是吧？好，为什么叫霞拉？这个少数民族在做叶子的时候给女人才能吃啊，这个是西风出食的啊，是最好的东西啊。对，像不像这个机油3年没换的机油？是跑了1万公里，啊，跑了几万公里， 3万公里了。这是保时捷的机油吗？对，这个法拉利的，所以说容易过敏的人就是这个油要吃好，油吃不好就容易过敏。就是要烧透。对，万物皆可霞拉，就是你用鸡也可以，用鸡腰子也可以，用老花也可以，鸽子也可以。哦，人肉可以吗？不可以。正宗的黑暗料理，黑的。一定要把它炒干、炒香。啊，然后再放酒。对，今天亲临现场。这我从来没吃过，汽油鸡我倒是吃过。我这个锅都炒了300只鸡的，你看那个，哦虽然没有300年，但是炒了300只鸡有。放点盐，一定要有点盐啊！来，开酒，开酒，下酒，不要倒在外面哦。哎，你个小，我的个天，乖乖喝完哦，今天要。哦，要喝完，这么多酒要喝完，哎呦天！今天咱们就煮酒论英雄，来啊！这个就是今天的重点了。好神奇啊！好香，好香，好香！好吧，烧掉的呀。这个就是正儿八经的煮酒论英雄，就这么来的，知道吗？好。今天跟谁是英雄？啊，好，咱们开锅开干。好，哇塞，第一次喝这么抹咖黑的酒。啊，这样就来了。第一次酒是这么喝的。哎呀，装不下了，大哥，来先给你来一勺。哎呦，好，谢谢。哎呀，一口哦，一口胖了这。谢谢。这个要趁热喝。这个看到现在为止，这个酒被赋予了神奇的力量。对，今天终于上任。不仅去世，而且这个缘节远道而来的。欢迎远道而来的朋友。不错。哦，这个油它是植物油，它不是动物油，所以说你喝这个油是没问题的。谢谢张总。好嘞，来，这个是香，那个是辣，我们所以就吃香喝辣，哎，就这么来的。哦。哎呀，香不香？啊，没白来，这辈子都没有。这个你把酒喝掉，你们把喝这个，酒喝了哇塞，这个太牛了。酒喝完的才能喝这个，为什么我们放一个碗？我这是第一次吃今天的松茸，谢谢。来第二口。我这个一定是一勺一口，以后就一勺一口。好嘞。来，谢谢张总。来，不客气。好，祝大家像今天的酒一样红红火火，谢谢。我做美食，我是非常专注的，就是哪里有好的、新奇特的，特别是我们云南很多这种原生态的，都要把它开发出来。是的。我们做的就是少数民族的，民族的就是世界的嘛，对。是的，就是我们一定是要吃生态的、健康的，而且这些东西是确实很多人没见过的，但它是确实非常好的东西，是啊，我们要给它发扬光大，就要把好的东西搬出来给大家共同享受。你看现在在1、2线城市里吃那些乱七八糟的，是的，就没有我们这样这个生态健康，这个才是正儿八经的是达到一个全民健康的一个状态。是的，花多少钱不是，我们收费说实话也不高，但是关键点是。不是钱的问题来衡量，跟收费没关系。健康的问题。是的，啊，这个你以为是40几度，这个是90几度了，但是散得快，所以说它只有高度这个。